其實變數下一直只因一個理由，源自阿媽真心坦述裏愛也憂愁，期望你一天終會發出耀眼光芒，不需渴求。誰料你想捉緊了卻孤單也悶愁，其實讚賞得到已有困惑，怕不夠。如若你心中掙扎別後，數下都看守，不需理由。這秒凝聚了願意守候，源自某天是數碼的這一笑迷人，隨着它可飛得多遠，未揭曉，願數碼心飛開了，我甘願一世欣賞你每秒。請講一個你覺得最喜愛嘅選手。蘇亞南，點解你覺得最喜愛選手？細聲啲，冇怕醜啊！回望你當初參賽，決心闖遍舞台，隨着你即使先氣仍努力拓將來，然後似施展魔法，讓我確實的喜愛開展永恆。我曾圍着你熱旋煙花，然後我講是數碼的這一笑迷人，隨着它可得到溫暖，像破曉那粒嘅一點嬌俏，發嬲亦好笑，數下我尖叫。有啲嘢我想同屋企人講嘅時候，第一時間會同我細佬講咁樣，我細佬就會好支持我，然後我就會覺得好 warm。我開始報名嗰陣時都係一個支持我嘅啫，其實。你今日有得睇 IPShow都係因為我嘅啫。浮沉亦渡過，回頭仍望望，是最初第一天數下好笑同行，隨着他中找到歡笑，在每天在心中多麼溫暖，你牽動心跳，數下也醉了。願數碼找到歡笑，還能隨着風可輕鬆呼叫，就捉緊這道曙光，從此相信這一剎感覺，明日也許需走過風雨浪，仍舊有數下伴你走過。